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这个历经大半年的时间呀，咱们终于是集齐了全平城主旗的力量，获得了虫皇狮王的 power， 庆贺吧！啊不，已经不用多说了，直接听音效。然后联动一下腰带，听一下属于平成时代的最强音。哎呀妈呀，大半年了，就是在等这个音效。好，听一下必杀。这个虫皇表盘呐，各方面表现都还不错，就是这个变身音效有点长，咱大家设想一下啊，你这头还没变完身呢，人那头就杀过来了，所以呢，为了快速应战，咱们啊可以长按这个按钮，进入简短变身模式。注意进入该模式后，短按的话只有报名这一个音效。如果你想退回到正常模式，也是长按就能退回去。好，联动一下腰带，听一下简短模式的音效。这个带进音还是不变的，还是完整的，所以咱就直接越过。这个必杀也是一样的，所以咱们这里就不多演示了。随着这个测评的结束啊，咱们的这个成王之路呢到这里就正式结束了。这个首先呢要感谢大家这大半年以来呢一直的鼓励和陪伴，感谢你们能认真观看我的每一期视频。
接下来呢会陆续考虑，就是拍极狐系列啊，或者是接着拍时髦表盘的其他系列。好，这里是 DJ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